她是最神秘的女人，叹为观止的容颜下散发着危险的气息，全身上下围绕着不祥的预感。她是完全恶女菊伽罗，一个为达目的不择手段的恶魔。深夜的东京街头，伽罗一袭红裙坐上计程车，车外瓢泼大雨，车内开着空调，这不免让衣着单薄的她感到一丝寒意。司机见状递上一双白色棉袜，谎称能够驱寒抗冻、美容养颜。伽罗不做多想，接过棉袜，搭配上高跟鞋，简直不要太好看。然而随着一种奇怪的感觉笼罩全身，收音机里也播放出了最新新闻。警方发现一具20岁的女性尸体，全身赤裸，唯独穿着一双白色棉袜。警方怀疑凶手很可能是恋物癖晚期，所以希望广大民众提高戒备。看着司机口袋中的棉袜以及广播中播报的信息，伽罗似是猜到了即将发生的遭遇，而他非但没有感到害怕，还露出一副不屑的神情。计程车行驶到偏僻之处，突然停车，司机谎称汽车爆胎下车查看，然后又以需要帮忙为由将伽罗哄骗下车。就在伽罗俯身查看汽车状况之时，司机突然向伽罗伸出魔爪，用绳子死死勒住了伽罗的脖子，并把他吊在一旁的架子上。原来司机就是广播中所说的那个患有恋物癖晚期的杀人凶手。他抚摸着伽罗的玉腿，享受着飞到嘴边的猎物。他用力地拽扯伽罗，使对方无法呼吸，痛苦不堪。然而就当司机无比满足，想要拍照留念的时候，殊不知自己已经惹了不该招惹的人。伽罗用一记弗利沙将司机摔倒在地，然后轻松挣脱束缚，从后备箱取出扳手。他要让司机体会绝望，体会什么才是真正的变态。伽罗举起扳手，犹如死神舞起了镰刀，他势大力沉的给出暴击，将司机打晕过去。等对方再次醒来时，已经被用同样的方式吊在了铁架之上。伽罗要用以牙还牙的手段报复司机，他把袜子塞进司机的嘴里，然后学着司机刚刚的样子，用力地向下拽动身体，直至最后对方停止了呼吸，他这才罢休。当警察赶到现场时，现场已被清理得干干净净，没有指纹，也没有任何痕迹，只有一具鼻青脸肿的尸体，以及司机手机中多起奸杀案中被害女孩的照片。司机既是凶手又是受害人，这让警方一脸懵逼。难道是有人在用自己的方式伸张正义吗？还是说另有企图呢？就在身为警察的李健不知如何是好时，放在车内的一本书吸引了他的注意。连环杀手，那正是伽罗送给他与女友朱雄的礼物。原来就在几天前，在伽罗所工作的会所，他无意中遇到了调查案件的朱雄，并且只一眼他就对朱雄产生了浓厚的兴趣。他开始肆无忌惮地跟踪朱雄，制造偶遇，甚至在朱雄不注意时，在他所乘用的警车上安装了跟踪器，并一路尾随，得知了朱雄的住处。掌握这些信息后，伽罗又注意到了对面的公寓，他逐一翻看每个人的信箱，找到最容易靠近的冤主，并在对方开车出门时，突然制造一起意外。大叔以为自己撞到了伽罗，愧疚不已。两人来到医院检查，好在只是轻微的擦伤。这时伽罗谎称自己因为没有钱交房租，所以被房东赶了出来，现在无家可归，不知如何是好。看着伽罗楚楚可怜的模样，外加清纯甜美的长相，母胎单身40年的大叔当即决定收留伽罗。他幻想着自己能与眼前的美人日久生情，殊不知正在引狼入室。来到大叔家中，伽罗不做片刻停留，他径直来到窗前。原来这里正是朱雄家的正对面，是观察朱雄的最好位置。而伽罗又为何要对朱雄如此在意？接下来两人又会发生什么故事呢？她是完全恶女菊伽罗，是一个将恶毒体现到极致的女人。与她臭味相同的闺蜜爱上有妇之夫，想要将样貌整容成对方妻子的模样，而伽罗听后却觉得过于麻烦，与其成为对方的替代品，莫不如将其取而代之。于是在伽罗的怂恿下，两人乔装打扮，以新邻居拜访为由，闯入女人的家中。伽罗熟练地将女人勒晕，并让闺蜜随意发泄情绪。闺蜜听后有些不知所措，毕竟她还没到伽罗那种恶毒的程度，最终只是用小拳拳碰了对方一下，便害怕地丢下伽罗，独自逃离了现场。然而就是这样一个无意之举，将给她带来彻底的毁灭。不久后，警方接到报案，女人被人杀害，脸上被砍了8万多刀，死得不能再透了。丈夫认为是妻子在外沾花惹草，没得瑟好才引来的杀身之祸。于是警方根据线索一一盘查，但结果却是一无所获。就在这时，通过各种手段与朱雄日益熟络的伽罗来到警局，两人闲谈时说到案情。伽罗推测凶手是一名年轻女性，因为死者生前面容被毁，这很可能源自他人的嫉妒，所以嫌疑最大的很可能是其丈夫的情人。伽罗的一席话使朱雄如梦初醒，于是他当即按照伽罗的推断，重新对案件展开调查。紧接着，伽罗又来到闺蜜家，她自顾自地打开电视，恰巧这时电视机正在播放女人惨死的新闻。闺蜜听到后吓得瘫软在地，她不敢置信地看着眼前的一切，自己明明只是用小拳拳轻轻碰了对方一下，怎么就死成这副德行了呢？就在懵逼的闺蜜一脸懵逼之时，伽罗云淡风轻地递上一杯温水，随着闺蜜一饮而尽，她也说出了事情的真相。やったの。
私だよ。闺蜜还以为伽罗是在和自己开玩笑，但很快就头晕目眩昏厥过去。原来伽罗在刚刚的水里加了8斤安眠药，她要利用闺蜜为自己的终极计划更进一步。伽罗将闺蜜拖到洗手间，将她的手放入盛满水的浴缸中，然后划破了闺蜜的动脉。与此同时，另一边，警方也通过调查发现，闺蜜是死者丈夫的情妇，两人发生过一次关系，但随着闺蜜对男人愈发迷恋，整日干扰男人的生活，男人最终也选择避而远之，回归妻子，回归家庭。不再理会死缠烂打的闺蜜，这样一来，闺蜜的作案动机就合情合理了。警方立刻对闺蜜实施逮捕，可赶到时却看到了闺蜜已经自杀，现场留有遗书，并且用来割腕的工具也跟划伤被害人脸的凶器一致，加上被害者家中搜集到的闺蜜的指纹，种种迹象表明闺蜜就是凶手，且最后畏罪自杀。案件告破，朱雄因伽罗提供的思路受到嘉奖，因此也对伽罗更添几分信任与好感。而随着两人的关系越发紧密，伽罗接下来又会做出怎样疯狂的事呢？女人精致的外表下藏着一颗蛇蝎心肠，为达目的，她不但会杀死无辜的冤种，甚至就连闺蜜也不放过，一切只为取得警察朱雄的信任与好感。而随着接二连三的命案频频发生，朱雄的男友李健也发现了异常，他不解闺蜜只与男人发生过一次关系，为什么就会疯狂到杀人后畏罪自杀，并且让他更加疑惑的是，想要自杀的人又为何会预约下一周的美容医院呢？于是为了查明真相，李健去闺蜜生前预约的整形医院一探究竟，却不料正好撞见院长和伽罗一起出入医院。难道说伽罗精致的容貌也是整容的成果吗？而她与死去的闺蜜又是否认识？带着这些疑惑，李健找到院长询问情况，可院长听后却表示根本不认识伽罗，明明刚刚还在一起，现在又谎称不认识对方，显然院长想要隐瞒些什么。回到家后，李健重新对近期的案件进行整理，他意外地发现，所有人竟都与院长有着千丝万缕的关系，难道他才是幕后黑手吗？与此同时，另一边，一名歹徒正在大街上肆意行凶，他见人就砍，引起了不小的轰动。伽罗看着手机中朱雄的定位，正在赶来，他知道接近朱雄的机会又来了，于是就在歹徒想对一对姐妹花痛下杀手的时候，伽罗站了出来，他眼神冰冷，非但没有一丝胆怯，还满是不屑。歹徒以为伽罗是在自寻死路，殊不知自己才是待宰羔羊。他手持匕首冲向伽罗，伽罗身法走位一一躲开，并且仅仅一个回合就卸掉了歹徒的一支武器。由此看来，两人根本不在一个段落。这时警铃响起，伽罗意识到是朱雄赶到，于是连忙将歹徒引到一个超市内。接着等到朱雄赶来，他顺势激怒歹徒，然后借力钻入对方的怀中，装出一副楚楚可怜的模样，等待着朱雄的救援。どうする？猪熊。朱雄见状立即上前谈判，他一边拖延时间，一边脱下装备，他要用自己作为人质，交换出被挟持的伽罗。それだけか？就在朱雄还想采取进一步行动时，其他警察突然强攻，这也使歹徒被彻底激怒。他举起匕首刺向伽罗，想要与之同归于尽。可没想到这时伽罗却突然发力，仅仅一招就化解了危机。朱雄见状立即按住歹徒，并高喊正义之词。死ぬだと甘えるな。償え。警察们立刻蜂拥而上，一场闹剧就此结束。事后朱雄心事重重，回想起刚刚的经过，如若不是伽罗反应灵敏，如若不是伽罗有着超出一般女性的应急能力，恐怕换做别人早就遇难了。男友闻言顺势叮嘱朱雄，希望他能够远离伽罗，因为伽罗就像漩涡的中心，有他的地方就有祸乱发生。然而此时的朱雄已经完全听不进去男友的话，在他认为是警方的强攻险些使伽罗遇难，所以他对伽罗愧疚不已，认为一切都是自己的错。两人各持己见，争论不休，最终只能不欢而散。与此同时，伽罗也在这起事件中看到了最想看到的东西，那就是朱雄身上的正义感，一种与生俱来的正义感。他想要复制那种感觉，尝试一次执行正义的制裁。伽罗再次来到整容医院，一直以来，他都在利用自己美丽的容貌，帮助院长招揽想要整容的客户。因此院长也不断地把伽罗打造得更加完美，而这次伽罗则提出想要玩些刺激的游戏，院长十分好奇，果断答应。殊不知等待自己的将是一场惨无人道的制裁。伽罗尾随院长来到他的专属战场，然后趁其不备将院长的双手捆住。随着大冤种被推倒在床，他也即将体会什么是真正的巨龙。而接下来伽罗又会用怎样的手段惩治院长呢？我们下期揭晓。男人手脚被捆，被美女推倒在床，看着性感鬼魅的伽罗，院长还以为自己的春天就要来临，殊不知等待自己的将是一场噩梦。伽罗眼神冰冷，表情严肃，而不知死活的院长还在调侃对方。早くこれ外してよ。後でひどいよ。少ない。あ？猪熊と同じく。
正義を執行する。看着伽罗坚定的眼神，院长终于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。他起身劝告伽罗不要再开玩笑了，可伽罗此时却说出了院长的所有罪行。原来院长明面上在经营美容中心，实则背地里却干着逼良为娼的勾当，并且为了满足兽欲，他还会时不时的将女孩折磨致死。而这一切早已被伽罗看在眼里。伽罗不太明白正义的真理，他想用院长试手，体会朱雄体内的那份正义。院长听后提醒伽罗不要妄想着报警，因为所有证据他早已销毁。而伽罗的手段又怎么可能仅仅限于报警？他用红布将院长的眼睛蒙住，然后再次将对方推倒在床。伽罗无视院长的哀求，任凭他怎么反抗都无动于衷。他掏出早已准备好的针管，径直扎向了院长的脖子，然后不等对方反应过来，死死卡住院长的脖子，直至对方停止了呼吸。杀完人后，作为完全恶女的伽罗并未感受到所谓的正义，这对他来说犹如砍瓜切菜一般，再正常不过了。而就在这时，门外的声响也引起了他的注意。伽罗循着声音径直追出，原来是院长的情人目睹了整个过程。女孩惊慌失措下不幸摔倒，看着伽罗缓缓逼近，犹如死神一般，她声嘶力竭的哀嚎，祈求伽罗能够放过自己。可作为全恶之女的伽罗又怎么会心慈手软？她抓住女孩的头发，同样把药物注进了她的体内。事后，伽罗在院长的办公室找到自己的病历，然后潇洒地离开了现场。他没有体会到兴奋的感觉，朱雄执行正义时的那种意气风发，是他感受不到的。不久后，警方赶到现场，原本整洁的医院变得一片狼藉，密室内捆绑着失去意识的女孩，院长不知去向，下落不明。根据现场所留下的证据，可以判定是院长行凶后畏罪潜逃。然而，就在所有人都这样认为时，站在一旁的李健却再次闻到了一股熟悉的味道，那是伽罗独有的香水味。李健再次对伽罗产生怀疑。经过调查，伽罗的整容档案并不在档案室内，这显然是故意为之。而他与院长的失踪，还有女孩的被害，到底又有着怎样的联系呢？几天后，女孩经过抢救并没有死去，而是变成了一直昏迷的植物人。看到新闻后，伽罗大吃一惊，他知道如果一旦女孩清醒过来，那么自己的罪行一定会暴露，于是他决定杀掉对方。与此同时，心系案件的李健整日守在女孩身边，就在他出去透口气的功夫，正巧与乔装打扮的伽罗擦肩而过，又是那熟悉的香水味道。李健立刻察觉到是伽罗来了，他上前阻拦，果不其然，正如心中所想，伽罗摘下口罩露出真容，被人识破也丝毫不慌。他谎称是来探望好友，打过招呼后转身离开。伽罗的计划没能实施，并且让李健更加警惕。想到在案发现场闻到的香水味道和这次医院的相遇，李健认定伽罗与院长的失踪一定脱不了干系。于是为了弄清真相，他开始跟踪伽罗。李健跟踪伽罗一路来到酒吧，可仅仅只是低头失神的一瞬间，服务员就送来了一份上等的牛排，并说是一位美丽的女士帮他点的。李健闻言立刻看向伽罗，而这时对方早已不见了踪影。果然，李健还是低估了伽罗的段位，对方的牛排像是一种宣战，这也彻底激发出了李健的好胜心。他开始对伽罗进行更加紧密的跟踪，甚至可以说是寸步不离。而这天，随着他跟随伽罗走进一家宾馆，他也即将陷入伽罗布置好的陷阱。进入宾馆后，伽罗乘上电梯，李健看准楼层紧随其后。可就当他刚刚踏入电梯，转头的瞬间，却没想到伽罗正在等待着自己。どうも。何なんですか？伽罗的嘲讽彻底激怒了李健，他一拳打在伽罗身旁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要壁咚人家。李健谎称已经掌握了伽罗犯罪的证据，想用虚张声势使伽罗露出马脚。怎料这时电梯门再次打开，站在门外的赫然是自己的女友朱雄。原来这一切都是伽罗的计划，他早已发信息将朱雄约到此处，为的就是让朱雄误会两人的关系。看着朱雄不敢置信的眼神，伽罗火上浇油擦拭嘴唇，让朱雄以为两人刚刚是在激情斗嘴。而随着他彻底离间了朱雄与李健的关系，接下来伽罗又会有什么恶毒的手段呢？他的最终目的又是什么呢？女人表面上是个人畜无害的美女，实则却是杀人不眨眼的恶魔。她一步步接近目标，甚至不惜制造多起命案，只为感受朱雄身上的正义感。并且在她的挑拨离间下，朱雄也误以为男友在与伽罗亲热，一怒之下转身离开。伽罗嘲讽李健还是太过稚嫩，所以奉劝不要再跟自己作对。说完，伽罗转身离开，留下一脸不服气的李健。李健知道自己的行踪已经暴露，于是为了继续调查伽罗，他找到先前侦破案件时认识的两个女孩，希望她们能帮助自己继续监视。女孩们听后感到十分刺激，果断答应与李健一起作死。有了女孩的帮助，他们效率倍增。一个女孩负责跟踪监视伽罗，一个女孩通过打探得到了伽罗的住址。她与李健撬门而入，进入房间后却被屋内的装修所震惊了。室内无比简洁，所有物品都是白色的，房间内看不到一点生机，就像是监狱一样。他们在房间内找到了大量的止痛药，以及手铐和犯罪的书籍。而就在李健更加疑惑伽罗到底是何方神圣的时候，另一个女孩突然发来信息，告知伽罗正在回家的路上。李健见状，赶紧将房间恢复成原样，但百密一疏还是被伽罗看出了破绽。门帘原本10厘米的缝隙变
变成了15厘米，这不得不让伽罗心生戒备。难道是李健找到了这里吗？既然如此，那么伽罗也开启绝地反击。他趁李健不在家时，同样潜入了对方的家中，并安装了窃听器，接着又用反侦查的手段探查是谁在暗中帮助李健。在确定是那2名女孩后，他偷走其中1名女孩的手机，然后以女孩的身份约李健到宾馆见面。随后伽罗又发信息给1名警察，这次他要将李健彻底击败，让对方再也没有翻身的机会。李健按照约定来到宾馆，可刚一进门就被人勒住了喉咙。李健见状立刻挣脱束缚，他一个过肩摔将对方摔倒在地。而这时他也看清了对方的容貌，又是伽罗，那个只要靠近就会发生危险的女人。伽罗一脸玩味地站起身来，然后不等李健反应过来，就一把撕开了自己的衣服。他不停地扇打自己的脸颊，不出意外是想要故技重施，再次陷害李健。李健见状连忙上前制止，然而此时一切都晚了。随着伽罗一声声嘶力竭的求救，及时赶到的警察也闯了进来。身为女友的朱雄不敢置信地看着眼前的一切，自己的男友将衣衫不整的伽罗压在身下。如果说上一次的电梯事件是误会，那么这次又该怎么解释呢？就这样，李健再次掉入了伽罗的陷阱，他成为同事眼中的性侵犯。虽然作为受害人的伽罗没有对此事追究，但李健还是因此遭到了停职，并且使朱雄彻底失望。两人结束了情侣关系，解决掉朱雄身边的所有绊脚石后，伽罗也即将开始他的终极计划。他以受到惊吓为由，邀请朱雄一同前往郊区的别墅暂住几天。想到都是自己的男友犯下的错误，朱雄虽然有些犹豫，但最后还是答应了下来。他跟随伽罗来到别墅，全然不知已经踏上了不归之路。朱雄无比好奇地参观着房间，而就在这时，罪恶的伽罗终于向他伸出了魔爪。当朱雄再次睁开眼时，手脚已经被牢牢束缚。这时伽罗一袭红裙缓缓走来，他露出邪恶的笑容，并告诉朱雄，现在的自己比任何时间都要兴奋。伽罗开始对朱雄无情的折磨，他给朱雄注入麻醉剂，给他换上各种稀奇古怪的服装，不让朱雄吃饭，甚至在朱雄快要奄奄一息的时候，承认了自己的所有罪行。无论是自己的闺蜜，还是闺蜜羡慕的那位有妇之夫，通通都死于自己之手。而他之所以这么做，就是为了一步步取得朱雄的信任。听到这里，朱雄彻底崩溃了，想到恶魔明明就在眼前，男友李健又曾3番5次的提醒自己，而一向打着正义之名的自己非但没有相信男友，还因为伽罗的圈套与之决裂。想到这，朱雄后悔不已，但一切都晚了。恶女伽罗不会给正義的朱雄半点機會，她用匕首刺向朱雄的手臂，并对他做出最後的審判。動脈を切って血を抜いていけばゆっくりいけますから。伽罗一边折磨朱雄，一边打听他的过去。显然，他的目的不仅仅是殺死朱雄那么简单。而朱雄此时也看出了伽罗的阴谋，于是他拼尽最后一口气，想要与伽罗周旋一下。どうして人を殺すの？どうして殺す？伽罗说出杀人动机，听得朱雄惊愕不已。而他接下来又能否化险为夷，成功从伽罗的魔爪中逃出升天呢？完全恶女终于迎来大结局，伽罗的杀人动机也终于揭开真相。原来他并不是真实的伽罗，只是杀死伽罗后的替代品。女人原本的名字叫信，之所以拥有如此变态的性格，完全是因为骨子里那纯粹的恶。年幼时，信与养父生活在一个贫穷的农村里，为了摆脱现状，他竟趁着养父喝醉之时，一把将对方推下了桥。警方最终认定养父是醉酒意外身亡。而就是从这次开始，信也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刺激，甚至一度认为自己充满了力量。然而好景不长，养父去世后，班里的同学们开始对他议论纷纷，并且有人指出他就是弑父的凶手。本以为万无一失的计划被人看穿，这也让信的内心彻底黑化。他就此改变，决心再也不能失手。高中后，一个女孩的出现再次吸引了他的注意，那就是真正的伽罗。伽罗长相甜美却冷若冰霜，他一身傲骨，与每个同学都相处不来，这也让两个孤独的人走到了一起。信和伽罗成为彼此唯一的朋友。可就在这时，伽罗的父母突发车祸离开了人世，孤僻的他没有任何亲朋好友，而这也让信萌生了一个邪恶的想法，那就是变成伽罗，获得那种只有自己的生活。为了这次能够万无一失，信足足花费1年的时间，他苦心学习如何悄无声息的杀人，如何处理尸体篡改户籍。成功解决掉伽罗后，他拿着伽罗的照片找到整容医院的院长，他要1比1还原伽罗的模样，哪怕是付出任何代价。就这样，原本的信不复存在，他彻底成为了想成为的人，一个全新的伽罗。而随着他这一次杀死伽罗，他也患上了严重的心理疾病。全新的伽罗开始认为，只要杀死目标，就能获得目标身上独特的品质。于是他开始大肆屠杀，无论是温柔的前男友，还是自信的女经理。而他现在想要的品质，就是朱雄身上的正义感。他要更深入的了解朱雄，这样才能真正的取而代之。伽罗用朱雄的手机发信息给家人，谎称想要离开一段时间，他要实施自己的恐怖计划。
成为一个全新的朱雄。与此同时，李健也接到了朱雄母亲的电话，对方询问朱雄在哪里，因为他已经好几天没有看见女儿了。李健听后立刻感受到了危险，直觉告诉他朱雄很可能出了意外。而就在他不知如何是好之时，身后一个大叔的话却引起了他的注意。原来大叔正是伽罗的房东，在伽罗的蛊惑下，房东误认为李健是披着羊皮的狼，是个贪图伽罗美色的跟踪狂。李健听后默不作声，偷偷尾随房东来到他的住处。而这时的他才恍然发现，原来伽罗的住所离自己这么的近，原来对方一直在监视着自己与女友朱雄。李健走后，房东立刻将这件事告诉了伽罗。伽罗听后不慌不忙继续忽悠，他谎称李健是个十恶不赦的恶魔，甚至差点侵犯过自己。如若没有李健的出现，自己很可能早与房东共结连理了。听到伽罗的话，房东瞬间上头，他要让李健消失，消除阻碍自己幸福的绊脚石。房东失去理智偷袭李健，一棍一棍打在对方的身上，直至将李健打下楼梯昏迷不醒。当李健再次睁开眼时，时间已经过去了1个月。他心系朱雄的安危，顾不上自己的伤势，冲入警局找到房东，并用自己的方式逼问出了伽罗的藏身地点。然而就在李健信誓旦旦冲向别墅，想要救出朱雄的时候，殊不知伽罗已经完成了自己的计划。李健马不停蹄地来到别墅，却不料还没等进入房间就踩到了陷阱。只要把脚挪开，头顶上尖锐的竹竿就会扎向自己。李健屏住呼吸，殊死一搏，好在并没有受到伤害。而此时真正的危险也来到了身后，伽罗手持手枪抵住李健的头颅，李健保持冷静与对方周旋。いくらお前の頭が良くてもな。だからいい加減。李健抓准时机与伽罗缠斗在一起，他们从别墅打到树林，又从树林打到房间。好在最后时刻，李健技高一筹，用电棍电晕了伽罗。接着李健将伽罗捆绑好，然后在地下室发现了奄奄一息的朱雄。而就当他带着朱雄准备离开的时候，伽罗却再次出现在身后，想要给两人致命一击。千钧一发之际，朱雄掏出李健的配枪，彻底结束了伽罗的生命。当警方赶到时，随着李健与朱雄昏倒在树林中，整个别墅被大火吞噬，一个让人意想不到的结局也即将向众人来袭。就当所有人都以为一切都结束了的时候，李健的内心却愈发感到不安，因为自从伽罗死后，他就察觉自己的女友朱雄仿佛变了个人一样，面容虽与先前无异，但性格却更像是妩媚的伽罗。与此同时，朱雄的母亲也发现了异常，她声称朱雄经历这次劫难后，不但整日服用大量的止痛药，甚至连一向过敏的章鱼烧也吃了起来。回想起在伽罗家中看到的止痛药，李健更加坚信是有人取代了朱雄，于是他给朱雄的钥匙扣里安装了定位器，然后驱车前往伽罗的老家。在那里，他得知了一个叫信的人，也就是曾经杀死父亲取代伽罗的那个信。经过调查，李健发现信是一个养女，回想起朱雄曾和自己说过她也是养女，而且很可能有个双胞胎姐姐。李健隐约有种不祥的预感，他又赶往信所就读过的高中。当看到相册的时候，李健彻底惊呆了。相册里的信和朱雄长得一模一样，难道说是有着和朱雄一样相貌的信通过整容取代了伽罗，而后现在又要取代朱雄吗？就在李健一时失神之际，原本应该在病床上的朱雄却找到了他。原来他也察觉到了李健的怀疑，所以早把装有追踪器的钢笔放进了李健的口袋。何してるの？里見くん。李健说出心中推断，并且挑明眼前之人就是万恶的信。女人听后并未感到惊叹，她依旧谎称自己是朱雄，且走上前与李健紧紧相拥。原来女人果真如李健所料，是朱雄失散多年的双胞胎妹妹信。她自从看到朱雄的第一眼后，就对朱雄产生了浓厚的兴趣。幸福的家庭，帅气的男友，这一切都是信想要的。于是她萌生了一个邪恶的计划，那就是像取代伽罗一样取代朱雄。眼看自己的阴谋已经被发现，信决定与李健鱼死网破。さすがだな、里見。運動神経は猪熊より上か。信一秒变回伽罗的模样，眼见正面硬刚打不过李健，他又把朱雄惨死的照片发给了对方。照片中朱雄被埋在土里，显然已经死得不能再透了。看着心爱之人被如此对待，李健彻底丧失了理智，他死死卡住信的脖子，势必要为死去的朱雄报仇。就在这时，警察赶到，毫不知情的他们还以为李健要杀死朱雄，于是果断盲目鸣枪。无奈李健只能跳桥先行撤离，而他又怎么可能就此放过恶魔一般的信？李健随着先前放在钥匙扣里的跟踪器，一路找到信的藏身之处。两人见面，二话不说直接开打，怒气值拉满的李健势不可挡，已经被整容反噬身体的信且战且退。他逃向2楼，李健紧随其后。可就在这时，
只一眼，李健就认出了眼前之人正是真正的朱雄，是他苦苦寻找的女友。幸趁李健失神，果断偷袭，他枪指朱雄，叫嚣着要将两人一起杀死。而此时冷静的李健也说出了信的真正想法。お前が一番殺したい人間はお前自身だ。自分なんだよ。私を殺したい。李健说信其实一直都在逃避自己的人生，所以才把压抑转变成了杀人动机。整容也是如此，通过反复整容就像杀死了先前的自己，殊不知一切都是在自取灭亡。谈话间信突然头痛欲裂，那是整容带来的反噬。他拼尽最后一丝力气射向李健。故事最后，李健并没有杀死信，而是把他交给了警察。信对自己的罪行供认不讳，并最后一次说出自己的心声。子供の頃から双子の妹がいると聞いていた。そしてずっと探していたんだ。私はその子になりたかった。初めて見た時、やっと見つけたと思ったよ。私自身を。お前の言ったことは正しい。信是恶魔，也是可怜之人。从小的无爱生活使他性格扭曲，因此不断逃避现实，不断渴望重生。而这样的人真的是完全恶女。评论区打出你的看法，我们下部经典老剧不见不散。